倭黑猩猩的奇葩交配方式，随时随地交配，为何会采用多夫多妻制度？要知道，任何物种从始至终只追求两件事，一个就是生存，另一个就是繁衍。一些野生动物的交配并不是那么中规中矩，甚至非常奇葩，比如倭黑猩猩。在倭黑猩猩家族中，没有什么事情是一次交配解决不了的，如果有那就多来几次。究竟咋回事呢？别的动物交配是用来繁殖的，但倭黑猩猩却不是，它看上更像是一种社交。在倭黑猩猩这里，男女老少皆可做没羞没臊的事情，比如说两个种群会因为食物而发生冲突，为了缓解尴尬以及紧张的气氛，就会和对方发生关系。倭黑猩猩之所以会这样，还得从他们的习性来看了。倭黑猩猩是母系社会，雌性属于领导者，往往年纪越大越受尊敬，这也就决定了他们多夫多妻的情况。由于雌性倭黑猩猩有固定的发情期，当感觉来了以后就会发送信号，届时雄性就会前来工作。在受精之后，雌性猩猩就会专心繁育以及哺育后代，并且在两年之内都不会有需求。这时憋不住的雄性猩猩就会出现杀婴的行为，为的就是和雌性继续没羞没臊的生活。为了避免黑猩猩杀婴的悲剧，雌性倭黑猩猩就会开启荡妇模式，也就是一直保持需求，无论任何时候都要搞事情，这样这些雄性就不知道谁怀的是谁的孩子，从而达到混淆父权的目的，这样就可以保持种族的延续。这也是为什么倭黑猩猩会采用多夫多妻的制度。倭黑猩猩随时随地交配，就不怕近亲繁殖吗？事实上，倭黑猩猩之所以不怕近亲繁殖，主要是因为倭黑猩猩受孕是非常困难的，甚至需要5到6年的时间才会产下一只，所以当母猩猩怀孕后就不再进行没羞没臊的事情了。在历经8个月之后，一只小倭黑猩猩诞生了。如果产下的是女儿，那么她长大之后就必须离开自己的种群，加入别的家族的群聊里，这样的好处就是避免近亲的繁殖。如果产下的是儿子，母亲会帮助儿子求偶。有科学家发现，倭黑猩猩的母亲会为了给自己儿子找对象，赢得洞房的机会，拆散其他正在交配的雄性，然后把自己的儿子带到排卵期的雌性身边，然后母亲会在外围给自家儿子放哨，这样老母亲就获得了直系后代。当然这么做的后果就直接导致了倭黑猩猩家族的数量变少，但倭黑猩猩一直生活在刚果森林里，就是两只雄性倭黑猩猩在玩闹的时候突然开始舌吻，双方还很投入。这时你或许会疑惑，倭黑猩猩难道不分性别都可以亲亲吗？事实上，倭黑猩猩做这样事情不止一次上演，他们会在追逐的过程中来一个热吻，也会在进食后亲亲，不论男女老少，随时随地都可以进行亲亲。而倭黑猩猩之所以这么滥情，主要是因为倭黑猩猩比较崇尚和平，能用亲亲爱爱解决的事情都不叫事情，这也使得倭黑猩猩种群能够减少争斗，提升种族间的亲密。即便是两大帮派发生矛盾，也可以通过亲亲解决问题。另一方面，亲亲和母亲喂养幼崽有关。倭黑猩猩的母亲在喂养幼崽时会把食物嚼碎了，然后通过嘴巴补喂给幼崽，让幼崽获得更充足的营养，所以倭黑猩猩在长大以后也会存在这种方式，就像是小猫长大后依然会有采奶行为。而倭黑猩似乎将亲亲当作表达爱意的一种社交手段。综上所述，动物界出现各种奇葩的交配行为，我们看到只觉得有趣，但往深了想却发现这其中暗藏很多智慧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如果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点赞3连。对此大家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积极留言评论。